北京和台北的规矩都是一样的，懂吗？懂，大人。如果去机场接机，发现你接机的那个人一声都不吭就走了，是不是很没有礼貌？要是来接你这个机的人呢，明知道自己是你最讨厌的人，还偏要来接，是不是更没礼貌？这只是工作，不用跟每个男人都喝成这样。欠你的关心，恩哥。你到底又回北京干嘛呢？我以为我等到了。你看我打了多少通电话给你？干嘛？干嘛？你放下！我每天这样工作，还不是为了你，还不是为了多赚一点钱？在这座城市里，很多人都有梦想。你当初是怎么跟我说的？不在北京混出人样，绝不回去。他已经有别人了。然后，哪有什么然后？梦醒了，总得有人。